今天是我钓鱼小白入坑钓鱼第76天，累计花费229051.44元，所有消费我会放在视频最后方。嘿，兄弟们，起床钓鱼了！钓不到大鱼不回家，一人一狗，浪迹天涯。今天是我们全国游钓寻找大鱼的第11天。为了能钓到大鱼，我们决定去往湖北十堰丹江口。今天呢，路过河南的洛河，看到洛河里有好多的钓友在钓鱼，那我能忍吗？必须得下去先甩两杆。看了一下互动排名，1、2、3，安排过第4个幸运礼，限量款定制支架安排。兄弟们，咱们说好了8万粉丝安排50根，我这一看也快了呀。来，兄弟们，咱们赶紧去寻一钓味儿，共享钓鱼之乐。你看这个保护呀，一听钓鱼比我跑得还快。哎，兄弟们，你看这个大水面舒服吧？今天呀，咱们就钓这个草边。哎，钓鱼不钓草，那不瞎白跑吗？兄弟们，来准备开搞。来吧，今天咱们还是用这个鱼之源怪兽激情大洞和5米4的杆子。线走的话用个，哎呀妈，这个线走有点破了呀，兄弟们，用个2号线。浮漂的话还是用这个持线1.9克的1件1人的芦苇漂。来吧，兄弟们，钓鱼不打我，钓的也不多，射不着孩子，套不着狼。来，西部风甜薯果酸玉米，给它往里搞一搞，甜薯加果酸，鱼货翻一翻。来吧，这几茬钓鱼顺手打击，哎，大不大鱼无所谓了，只要别钓不到就行。保护，你说我给你起这个名字是为了象征寓意？我天天钓鱼保护的，这咋带着你啊？天天钓不到鱼的啊？还不理我？哎呀，中鱼了！完了，兄弟们，这啥情况？要手感没手感？你看啊，就这么大的鱼，这以前是啥情况啊？老是钓这种小鱼，连个白条都钓不到了呢。你看，还是个正口。算了，第一条不能放，给它入桶。哎呀，又来了，中了！我去，啥情况，兄弟们？你们看，这又是钓了个啥呀？钓了个田螺，而且还是正口。这几天这个钓鱼是啥情况啊？啥都能钓到，就是鱼钓不到。哎呀，又来了，中鱼了！哎，完了呀，兄弟们，又是小鱼！哎，你看啊，巧不巧，厉害不厉害？也是12点，正口方向。再这样下去会把我给整自闭了呀，兄弟们！哎呀，又来了！完了，兄弟们，挂底了！哎呀，这几条钓个鱼是啥情况，兄弟们？不是钓垃圾就是挂底，你看。啊，这可咋整？哎呀，我去！哎，完了，兄弟们，走线断了。你看，浮漂断里面去了，这可咋整？还准备把它送给女钓友当见面礼呢。哎，一心把那大鱼钓，四处奔波，到处跑，天天不顺心烦恼，到底咋回事啊？难知晓啊！兄弟们，看来天将降大鱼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兄弟们，这看也是要上大鱼的节奏，我来，咱先把浮漂给它够上来。来吧，兄弟们，给咱搞个3米6的杆子，必保护啊！哎呀，兄弟们，你看这钓了个啥？还是这种小鱼呀？这可咋整啊？兄弟们，那不丢人丢大了吗？跑了这么大老远。哎，现在连个白条都钓不到了哈，全是小鱼儿。兄弟们，你看这都切个啥呀？兄弟们，勾都能勾上来呀，这可咋整啊？兄弟们，你看看呀，全是这种小鱼，这可咋整啊？难不成以后要叫小鱼哥了吗？兄弟们，算了，不钓了，兄弟们，我要请2天假，我要调整我的心态，然后再想要有什么法可以钓到大鱼。兄弟们，请假2天，这是金融花费和钓鱼累计花费。